会折棉被，我会画，我会刷牙，我会 ABC。中午早上八点，33频道，不要迟到哦。像我们遇过说小孩子小一出去游乐园他不想要回教室，甚至他会告诉我们说他忘记怎么走去学教室了。那刚开始我们都会以为是小幼稚园要去适应小一的问题，但是不是，他是刻意的哦，就是不想回到教室里。对，因为幼稚园有好大的游滑梯，幼稚园没他那时候可以很多游玩时间，他非常的 free， 非常的自由。但是到了国小时候，他突然看到一个溜滑梯，他非常吸引，可是却限制他的游玩时间。对，这时候他就开始没办法去适应那种上下课，没错，就会像这样走。没有，所以其实刚刚 Kelly 有讲这个重点，他说因为你以前是很会安排时间的，你的 schedule 做得非常的完善，要做这个时间我要干嘛要干嘛，对不对？可是对于小一、小二、小三这个年纪，其实他们在那个分配没概念，对不对？是没有。可是其实我觉得他真的是 A plus 妈妈。我说，可是并不是说他是个很严，他是那个教养观念真的还蛮真的很赞妈妈。那真的吗？十分钟这样拆开来，不是不是？我是说除了这一点以外，除了这一点以外，我一讲完都觉得有点不太可思议。其实适时的安排他的课表，其实孩子如果他的性格，因为我们如果从性格去分析的话，孩子他如果他觉得他很有道德观，他觉得妈妈对他是好，他会照着这个课表抄课。因为孩子他在分辨是非的能力还是不足的情况下，照着妈妈给予的能力去做，其实这样孩子跟妈妈的沟通是有达到共识的。那王老师比较觉得怎么样？对，光是尿尿就不够了。对啊，在我们临床上面有发生很惨痛的案例，有一些孩子在学校学习的过程中，常常有发生一个叫做注意力不足的一个现象，对，不是过动儿哦，我们在临床上面叫做 ADD， 叫做注意力缺损不良等等这样的一个症状。这群孩子呢，在学校里面常常被老师觉得上课不专心，没有办法专心，容易因为外界有什么干扰，然后你就分心等等。你下课给我罚十分钟，把写功课，或者说是把我刚才讲的东西写个五行十行，对对对，很常见啊，这个这太多了。而且甚至有些老师的做法不是只剥夺一堂课，对，今天八堂通通不准下课。我们老师就这样子，我们老师就是这样。真的吗？你们老师怎么做法？就是，可是有被家长就念一下。可是之前真的是这样，就是因为小孩子，特别是男生，他们就是下课跟上课就是觉得都是玩，所以老师要跟女生讲话或者在教学的时候，他就没有办法专注，因为他被这些小孩子打扰了。所以他就规定说，就是下课就是留在教室。对对，然后叫他干嘛呢？在教室，你要写功课啊，抄联络簿啊，都可以就对了。对，就是你不要出去玩，不能，因为我们的教室旁边就是操场，所以每一个学生的动作都是这样，然后看着操场，对，那个心情，哎呀，那个还算好。我记得我小学五年级的导师，因为那个导师在我们那个年代，他从来不打人的，但是他乖的要命。他什么方法呢？只要你犯了一件错误，他叫你写作文，从头到尾把它写出来，站在哪里，下课十分钟，站在教室后面的布告栏，就趴着开始写。十分钟写不完。我有一次被罚几个字呢？我被罚到6600字。你还记得小学？印象太深刻了。那要几节的下课啊？而且这个老师呢，他不跟你变的。比如说，老师不是老师，他本来一开始说来昌明3000字，不是老师，那是因为某某某推他好5200，不是，可是我6000，老师6600，嗯，首先不讲了。从3000变6600，然后你就贴到后面，下课十分钟写不完，没关系。如果是他的课呢？他说，不是他，不是，只要是上课了哈，他就说那你就回来做好，下一个十分钟再去后面继续写，写到完，写到完之后拿给老师改，他真的改，跟打勾打圈，然后写完，好，可以回去，这件事就没了。那我问你嘛，十分钟我们在做这个事情，当我们写完那个时候，下一堂课钟声响，我们怎么可能专心嘛？上课。啊、我们根本没有精神，那心情乱差的。对，所以我们的治疗经验就像昌明哥讲的，下课没有好好玩，没有好好动，反而造成上课不容易专心的这一个现象。所以有的时候在我们会去跟学校老师讲说，根据我们的治疗经验，越不专心的，然后活动量比较大的，你下课越要让他去好好玩，真的，然后提醒他。
当你自己可以戴个手表、或者是当 要到十分钟的时候，你自己提醒你应该不要再做那么的冲啊跑啊等等这个活动，慢慢走回教室来、就是在教他做下课十分钟也可以去安排、而不是我们被动给他说来你切五分钟跟五分钟来五分钟我们写功课、或五分钟我们就做什么样的活动，那个真的很不够。 对，所以我们在整个教育上，我们还是要提醒一些老师，你可以让不专心的孩子或活动量比较强的孩子，你下课要做处罚，你做什么？去擦椅子啊，擦桌子啊，还是需要动态的啊，动态的，对对对，去扫地啊、去拖地等类似的。我们听过淡水的小学就做得很好。是，但王老师，有的父母很多人他会有一个反过来的不一样的想法，他说：“哎，我十分钟是让你休息，你还给我跑去操场跑步玩，下一堂课回来你还有精神上课吗？你分心就是因为你十分钟玩太累。”因为我儿子也真的是玩到真的是满头大汗的那一种，我现在可能要跟他讲，你要留一分钟，慢慢走回去，然后休息一下。因为我发现他可能回到教室的那一刻是跑回去冲，然后很喘的坐下来，可能他老师已经在上课，他可能前十分钟还在休息、喝水啊，还在喘喘气啊。对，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要教我刚才讲的下课十分钟怎么自己去做切断时间管理的这样子一个概念。所以也是有切断嘛，对对对，一分钟。或两分钟，有些孩子一分钟是不够的，两分钟你慢慢走回去。我并没有告诉你剥夺你少人家两分钟就要进到教室，这是不合理的。对，但是我只是叫你说，来，你跟我讲讲看。你下课十分钟啊，妈妈已经那样子讲过了。那换作是你呢？今天如果是在跟同学踢足球的话，你要怎么样安排？对，好，这个手表呢？对，反问他。让他自己讲出来，自己能讲出来的才是对的。那你那个被动的讲啊，那个东西都被动的讲，对孩子应该是个压力才对。是的，那就是一个压力的来源。那久了以后，他就变成什么样？很麻痹嘛。对，假装没听到就对了。对对对。对不过像这个哈、倒算还好。来 ，Carol 妈妈 ，Carol 妈妈，你那密密麻麻的是什么讲一下。填鸭式教育太高价，孩子创意都不见啦。根据最近的一些特教研究，台湾孩子的学习压力是西方孩子的三倍。小学一二年级啊，我们大量的填鸭，做我们想要做家长想要做的安排，结果到了五六年级追踪这一群孩子，他学习成就不如其他的孩子。他本来是很喜欢画画，结果我在派美术老师，全国最好的老师下去教这一群孩子，长大之后不喜欢画画了。